Thank you.
上鲜艳的红色，铺洒雪原的每一个角落。教义中总是掺入书记们肮脏的欲望，他们用红衣擦拭双手间同样嫣红的鲜血，脸上堆满令人作呕的仁慈。你还是来了，在这他的力量统一北地，他同样依赖我延续残损的生命，被世界遗忘的旧日之身，与我又有何不同？世界对着他的爱人，这并不重要。我要后世提起罗夫曼这个姓氏的时候，只会想起我的名字。为了驱散真正的
索尔的双眼是温柔的纯白雪原，不会让我感到寒冷，包容我所有的罪恶。但我竟给不了他什么，因为我从不曾真的拥有什么。我为什么要守护月？抚摸神的脸颊，我会直视神的眼睛，我会面对镜子祷告，我即我唯一的主神。不知道终点在哪个方向，we'll be right back.